想问一下大家有没有一些话想对十年前的自己说，比如说问一下远哥啊，如果我们两个啊对十年前的自己有要说一句话，你要说什么？十年前的自己，除了别抢麦，别回来回来，我哭了，我又哭了。十年前哦，怎么说呢，其实那段时间好像渐渐开始没那么好了吧，但是呢我又觉得我也不用对他讲什么，因为就是那样的时候的我，然后有了很多真实的体悟和体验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如果我对十年前自己说一句的话，那就继续往前走吧，别害怕就好了。就是让十年前的你更坚定。对、啊、不需要特别的一些建议、因为那个时候的你就是那个时候的样子，经历着该经历的事情。对，非常好。我倒是有一句具体的话想跟十年前的自己说、如果我可以跟十年前的我说一句话，我一定要说带一笔款把三环的房子买了，真的。过了十年你就买不起了。